朱前主席啊，应该要好好的站出来给大家一个肯定的说明了。如果一个人他要把党主席当作他选总统的跳板，未来2024就是球员兼裁判，是一个不公平的竞争，那要问他本人啊。选总统不是一件丢脸的事情哦，选总统是一件很光荣的事情，就勇敢的说出来没有关系。